所以这个弗米格其实就是他外号叫鹰眼啊，他是个剑术非常厉害的人。然后他们在对决的过程当中，他就问他为什么不后退不闪躲，索隆就讲了一句话，索隆其实刚开始是一直打不赢他的。他说：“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如果我后退的话，我曾经重视的誓言跟约定就会全部消失，然后我再也回不到这个地方来。所以为什么要坚持？然后我今天放弃是我自己放弃，你不能说因为什么因素来做放弃。所以在这些对话里头啊，我们隐隐约约可以看到像这种所谓自主性的问题。我是因为我的因素，今天做的任何决定有很多是因为我要这样。”因为我要这样，所以在整个学习过程当中，跟生命过程当中，那些琐碎的事情当中，你为什么要坚持？你要回来找自己原始的那个动机，然后呢，在坚持过程里头，你要不断的塑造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会不断塑造自己的性格，而那个性格就是我们要来谈你怎么成就自己的德性的问题了。怎么成就自己的德性的问题？好。这是我们要的嘛？我们从生活态度里头、生活琐碎里面学习寻找典范跟学习判断，然后在这个艰苦过程当中自主不放弃，然后建立自我风格。从自我风格的大帽子底下，我们去谈德性的成长，那个才会有个结构性跟一个更宽远的目标，那个才是自我。要不然你会发现，我今天穿的好像都是我独特的自我风格。你走出去之后，发现每个人都这样穿。所以说，我们是在一个大潮流里面可以带着走，对不对？我们其实都在一个大潮流里面带着走。每个孩子都告诉我说他穿的很独特，可是出去之后，发现风格都差不了多少。我们严格来讲是被一个大潮流带着走，这样历史学家在做思想史跟观念史都在做得出来啊，才会发现原来有很多东西其实都是大家都这样想，不是只有你这样想，对不对？所以何怀说讲了一句话，他说天才是什么？天才是射了一支箭。300年后，你在荒野上不小心发现这支箭，你才发现他真的是天才，那个才是天才啊！不是那个农夫在种田的时候突然背后一支箭射过来。这昨天的新闻有没有？听说那个箭到现在谁射的还不晓得。所以何怀硕后来讲了一句话：自我风格建立是一个天才射出一支箭，300年后偶然被发现，我们才发现300年前出了一个天才，那个才叫做天才，要不然天才其实没那么多。好，在不断的生活累积过程当中，我们去成自己的德性，这是建立风格的一种。然后我们来谈学习的部分，学是一种效法，习是不断的实践。这个是根据教育部出的那一本下去做啊。然后呢，这个不是解释哈，我们要谈它的程度境界哈。乐是悠游，好是喜好，光喜欢不够，还要你能够悠游，所以。喜欢一个东西到悠游，在这个里面，其实中间还掺杂了技术的部分。你要能自由的掌控自我的身心，还有技术的掌控，这才能悠游啊。要不然你只有心，比方说一个是50岁的人，50岁的那个直男选手，20岁做了一个高超的动作，30岁做了一个美丽的一个动作，可是到50岁之后，他想要做那个动作，可是脚抬不起来了，技术到不了。所以要悠游，不只是心态上面。情绪上面的自我掌控，还加上技术上的掌握跟有没有到达。所以，当一个职业球员最重要的是，我跟你下达一个指令，你都可以做得到，那是技术跟心理层次都到了。要不然你去看啊，尤其是女生打篮球最麻烦，大学的时候，跟她下个指令，她永远做不到，就一堆人围着那颗球，然后呢，这一堆人在慢慢往前推，然后再球没投中，再慢慢往前推，就一堆人在那边拿球，然后都没有运球，运不了球啊，出一步2步就被抢走了，然后就拿着球在那边转来转去，不知道丢给谁。然后旁边就围了一圈，你会发现他技术不到，你怎么悠游在没有办法，技术、心理都能掌控，那才能漂亮。所以悠游是一个很重要的很多因素夹杂的东西，它不只是喜欢而已哦。お前みたいな弱虫の弟を残して死ねるか。い
俺たちは今日から兄弟だ。那我们发现哭的人难看。兄弟っていいもんだな。这一段其实很长，我把它剪断了哈，我把它剪断，我现在有点后悔。它是艾斯之死这一段，就是艾斯最后他哥哥被处决，被信城，然后被处决了。这里面还有他爷爷在场，他爷爷是中将嘛，然后有爷爷在场。那爷爷呢这边其实面对自己的孙子，然后他又面对艾斯朋友托付的，所以他其实是两难。可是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会发现我们一定要出海，那个海你把它转变成人生的海。它不一定是海贼王，人生的海总是要出去啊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可以慢慢把原点带进来。那这些东西对孩子其实会有一点点帮助。那尤其是在艾斯的这个部分，艾斯对他来讲很重要，哦，非常非常重要，一起长大。虽然不是亲兄弟，他自己也知道他是谁的儿子。好，他后来自己也知道。大家很怀疑说，为什么救一个不是自己兄弟，亲生有血缘关系的兄弟会这样，那个就不是血缘关系可以解释的。他在中间卡通里面其实有很多部分一直在谈他怎么去救他。艾斯那张纸带，所以他带在身上，那个纸如果烧掉，就代表艾斯的生命到此结束。所以那张纸对他来讲很重要。那张纸只要烧的越少，就代表艾斯的生命是有危险的。所以他随时看那张纸，不管你多远，只要看那张纸，他就知道艾斯会死。好了，我们来谈学习的时候，艾斯曾经一直跟他，就是刚刚最后那句话，好，我们两个一定要活得没有遗憾，终有一天要出海，随心所欲的活着，比谁都要自由。这是大海，要出去大海，好，来，学习的最高境界到底是什么？就是悠游自在，就是悠游自在。好了，好的好色，我们在这边不否定好色，因为视觉上、五官上面一定会好色，这是正常。但是我们要看到好者要如好色。好者要如好色，好了，知者不如好之，不如乐之，对不对？这是要悠游自在的部分，悠游自在的部分。我记得我跟学生讲过，就是爱朋友，爱家人，爱朋友，但是担心朋友不信任你；爱家人，就发现家人不了解你。所以真正的爱是要让对方不委屈对方，也不委屈自己。要是能够让对方跟自己悠游自在，那个才叫做爱。可是那个很难，对一个孩子来讲很难。可是他要学习控制，这个才是真正修养所在。目标理想每个人都会定，但是问题是在这个中间拿捏的过程，自己如何修养自己的心情、情绪、自我掌控，什么东西该给人家空间，什么东西该是自己的，凡是别人地盘的东西，你不要去干预。那是他自主的部分，所以当我们要自主的时候，我们希望别人自主。所以在这个最高境界的部分啊，我们来谈海盗跟海贼的差别。鲁夫讲，玩弄那些海盗，在海上冒险的才是真正的海贼。那些胡乱攻击别人的是海盗，没有办法自我掌控的。可是玩弄这两个字就变得很重要了。我在玩，我可以掌控，我掌控谁？掌控对方，掌控自己。可是这严格来说，严格掌控自己。也就是说，我知道什么该做跟不该做，我自我的管理是到的。那自我管理当然很多方面跟自我管理，所以我们一开始就讲，那个学习跟成功的因素，倒不在于上课时数有多长，可能在于自己掌控专注程度有多投入。那个自我掌控，比方说我今天能玩，大家每个孩子的理想都是一个孩子是能玩能读书的吧？这中间的差别在哪里？自我掌控。玩完之后2、3天还沉溺在那个情绪里面，读书完、考完试悲伤，1个礼拜都在那个情绪之内。你的自我掌控那个能力、收放自如的那个能力，是我们要的，那个才是真正你能不能自由的原因啊！要不然你会被绑住。所以我们在孩子在这边谈的时候，然后玩弄，如果对象放回来自己，那就是一个很好的掌控的一个境界。